连夜排队疯狂血拼，在剁手这件事上，美国消费者向来也是不堪落后的。随着黑色星期五的到来，美国年底购物季正式开始，成千上万的购物狂们急切地等候商家一年当中最大力度的折扣活动，难以按捺心中那股汹涌的购物冲动。美国全国零售业联盟最新的调查结果显示呢，今年感恩节假期，全美有1.358亿人打算到商店或者是网上购物，这其中呢73.5%的人打算在黑色星期五当天大抢。此外，整个美国年底消费季的消费金额较去年同期增长3.7%，至6307亿美元。网络零售的表现会好于整体的零售。